上真搞早，欢迎收看今日7月初4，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竹。再来关心疫情，昨昏咱国内是新增加32567个本土病例，有88个人死亡。若囡仔密4个个案，有各增加2例，有1个已经出院啊。目前国内是累计25个密4个个案。国内新冠疫情搁降低，指挥中心宣布，初三增加32567个本土个案，114个境外移植，88个死亡。指挥中心表示，上少年个案是一名20多岁男性，有神经系统慢性疾病，做过3剂疫苗，大于8天过身。在6月22开始有打喷嚏、流鼻水症状，当日即住院隔离，并给予莫拉皮拉韦，后续病程出现肺炎并呼吸衰竭，于6月29号死亡。另外，佫增加2例密4个案，分别是5岁查甫囡仔甲7岁查某囡仔，2人拢无慢性病史，拢因为出现症状，看医生有发炎指数升悬的现象，住院治疗。心脏超音波显示轻微冠状动脉扩大，怀疑密4C，住加护病房，并使用免疫球蛋白、类固醇等药物治疗。6月16号出院，6月30开始使用免疫球蛋白、类固醇，7月1号已退烧。目前病况改善，持续住院观察中。就在国内新冠病例降温的同时，有医师就提醒，过3个月以上个感染绝对存在，而且染疫的机会是随年龄层降低而增加。年轻人他是行动力强，那个小朋友哈，他是要遵守公共卫生措施哈，然后比较不容易，然后呢也可能跟同侪之间比较多的触摸。医师表示，中国感染了后6个月内影响尤为明显，也就是尤为有所谓病危当新冠的可能。若是拄到疑似中国感染，要赶紧看医生处理，也建议符合资格民众赶紧做第4剂，降低个感染的风险。记者综合报道。那目前咱的入境检疫是3天加4天，逐礼拜入境限制上限25000人。这项新制度对6月15实施到单，因为大病入境的病例疫情无啥变化，而且咱国内防疫旅馆的量能嘛有够，所以即马是有风声讲，政府打算要搁再放零入境人数，一礼拜会当放宽到4万人，目前正在讨论。小大包小包行李入境的民众准备坐车去事先找好的地点进行3+4检疫。指挥中心是为6月15开始放行入境检疫日数。经过观察，这2礼拜入境总数拢无超过2.5万人上限，国内也无出现大量境外移植确诊。逐天增加境外移植病例拢伫100例以下，引起各界讨论检疫日数加入境数可放零到4万人的可能。相关的这些入境的人数现在都在研议，我想这段时间看起来需要性是蛮高的，不过我们整体要稍微做一下盘整。不过有医师表示，台湾新冠疫情虽然下降趋势明显，不过要到疫情稳定的平原期，要写到7月中以后，要将入境检疫放零到0+7，要等到本土疫情到平原期。国外 BA.4、BA.5 疫情无提悬，各医做过3剂疫苗人优先用0+7，这3条件拢准备好再开放会较稳健。也就是说，疫情比我们糟的一些国家进来的时候呢，可以比较实施比较严格的管制；但是疫情跟我们一样的时候呢，它就视同是类似我们国民一样的一个进出，这样子精准管控的概念呢，我想是可以我们在0+7开放的时候呢，全部开放的时候去考虑调控的一个方向。医师认为，应针对无同款国家风险程度，区分无同款检疫强度，也就是将全世界看作一个地球村。疫情比咱悬的国家入来时阵，应比较严格的管制；但是为疫情较稳定的国家入来，应考虑加开放一寡。记者综合报道。咱做伙来关心天气，今仔日受低压带影响，南部恒春规天不时拢会落雨。气象局嘛有针对台南、高雄、屏东发布大雨特报。咱做伙来看云图。今仔日到拜三，咱台湾拢伫低压带内底，透西南风，南部恒春天气无稳定，对流云系发展嘛较旺，较有短时间的强降雨。气象局伫早起已经有针对台南、高雄甲屏东这3个县市发布大雨特报，爱设置单雷公甲强阵风。另外，伫中部以北、东部的山区，也阁有拢会落局部大雨。北部、东半部是多云的天气，过昼会落雨。温度的方面，今日各地日时高温是32度至34度。拜四了后，水气就会偷偷减少，
各地轨道是爱西至西北风。那拜六礼拜太平洋高压会增强，所以阁会恢复好天烧热的天气。这几天中部日头在落大雨，苗栗南庄苗21线12.5公里新鲜国的这个路段有沙壁放落来，有超过300个游客掉伫山区的鹿野区内底。加在伫昨中昼已经恢复通车。气象局嘛提醒讲，中南部这3天也是下大雨，也是有雷公雨，所以嘛提醒乡亲较无挖进山区会较安全。山壁放真侪落大粒石头，甲雨花拢歹去，直接淋到苗21线的大路顶面。苗栗县南庄乡山区这2天落大水雨，引发崩山12.5公里新鲜国路段，星期深夜到初三透早发生边坡崩落，包含苗21线3.8公里东河部路路段在内，先有2个崩落所在，一个部路着感的富林人车里伫咧水内底昏倒，用人爱方式行过崩山所在，最后送医院宣告不治。另外，山顶总共8个路野区，超过300个外地游客掉伫遐。加在香港锁伫初三中昼抢通苗21线，规市单线双向通车。这阵民众已经陆续入山了。这2块道路一开完之后，我们马上会叫各部落的人请那个游客马上出来，叫他们离开了。这阵台湾处伫一个大的低压带内底，加上西南风影响，礼拜开始连续3天，中部甲南部以及恒春半岛拢会有大水雨，也是大雷雨的情形。平地甲山区民众拢爱提高警觉。记者综合报道。那蒲蓉风台已经伫中国广东登陆，当地透强风落大雨，有一只中国的工程船断过沉去，目前船员船顶即马敢若找到3个人，阁有27个人失踪。另外，伫广东的潮州是因为出现强烈风，未少所在做大水，阁停电。船身当作2只慢慢沉落去，海象是真歹。这只伫广东海陵岛附近的海域的中国风电工程船，福建空空1号，初日透早受蒲蓉风台影响，吊船贸然登去，船长30名中国籍船员，官方出动救援直升机，不过只有找到3名生还的船员。广东省海上搜救中心表示，还有27人失联，工程船已经沉去，目前也伫海上搜救。这摆蒲蓉风台威力增强，伫登陆进程，广东潮州就出现强烈风，真侪面体铁片厝顶被吹下去，好加在5千万伤亡。经多个村庄。整个路径长度1到2公里。蒲蓉风台初日下晡登陆广东，强风大雨树拢吹断去，还有23万外户停电、河水不中，有小客车差点引起，好加在得到救援。当时因台风降雨，河流水位猛涨，淹没桥梁。驾驶河水冲出20米远后，卡在了河道中央的石头上，车辆免于沉没。大水雨和广东前一条高速公路封起海南三甲市，初日雨量有300毫米，破单日的历史纪录。市区真侪车路淹水，和真侪居民各自出门。记者综合报道。世界乡亲，咱做来看今仔日报纸的重点。先来看自由时报。卫福部公布上新的统计，2020年计共有1468716个人在食对抗忧郁症的药啊，这是比前一档增加5.1%。30岁以下族群比前一档增加16%，是头摆坐过31岁至40岁族群。其他的年龄层增加的幅度大约是1.8%到4.8%。来看中国时报。因为财政部为了定，所以进前中华等有5个县市有调关房屋的标准介绍，提关房屋税扣税基础。最近包括新德县市、嘉义县市，也有嘉南市这5个所在，嘛拢有公布上新的调整方案。嘉义县起46.5%上介济。另外，这届新德市政府唔但实施囤房税，嘛调关租价标准增加11.7%，提关扣税基础，要有方投资客。来看联合报，国际顶校即马宣布了，介绍伫地起下半年，咱国内通货膨胀的压力同款真大。市占率上悬的美专林凤营青牛岭宣布对7月中开始，伊嘛要起价，是一罐会起2块至4块。目前统一甲光泉拢表示讲，因暂时也未起价。也毋过林凤营青牛岭起价，一寡有用着因的牛岭伫做，亲像咖啡店、手续茶、凉水店，也个。做点心、做胖的这业者成本拢会增加，所以物价恐惊嘛是对得起。一
即马开始咧休热，是咱国内旅游的大季。观光局的旅游补助对7月15就起稿，是一直到12月15。自由行去住饭店、住旅社，上济一个人一暗会当补助1300块。毋过有旅游业者即马是较烦恼讲，全港政府的补助也袂伫个12月15就用较大底啊，伊嘛惊讲安尼会出现消费的纠纷。天气真热，旅客也雨伞伫海边散步享受假期。国内疫情慢慢脱离高原期，各个景点拢出现真侪游客。尤其是7月中开始，国内旅游的补助即要开始，旅游业者已经明显感受到旅游的热度增加。休热时阵订房已经满到8成左右了。这样子保持距离，然后出来走走，然后吹风，这样很好很好。非常多的客人又打电话过来订房，那预计呢这一次暑假应该台东的住房率可以达到100%客满。国内旅游回温也互业者有一寡烦恼，因为国内旅游补助的方案是旅行业、旅宿业甲观光娱乐业共用补助，万一补助额度提前用完，会有消费纠纷。这阵补助分做3个部分，自由行旅客礼拜到晚是住伫合法的旅馆，用有800到1300块的补助；旅行社组团符合资格，业者用申请每团2万块的补助，上最使搁再增加1万块。其中旅行社有团数配额，业者会使掌握预算，也过旅宿业补助是有竞争型，先抢是先赢。先入住的先核销。如果说你今天订到9月底、10月、11月，有可能呢到你要入住的时候，那你的旅馆或民宿告诉你，因为经费不够了，所以呢没有补助旅客呢，跟就是业者之间呢会有一些不必要的问题麻烦。业者讲，2年前的安心旅游补助时也发生相款的情况，主要是政府对价预算。对此，观光局讲会掌握预算的水位，若补助经费即要用完，会提前2礼拜来公告，让业者甲消费者拢有时间来应变。记者综合报道。接落来，国际上要紧，加上请咱做伙来关心目前全世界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疫情。从疫情爆发到今，目前伫全世界的确定病例已经超过5亿5千万例，死亡人数超过636万人。咱来看上新的统计。咱台湾昨昏是新增加32681例，目前咱台湾即阵计共病例超过387万例，日本超过940万例，韩国是超过1800万例。目前伫全世界的病例数，上济国家前3名是美国、印度甲巴西。伫美国超过8900万例，印度超过4300万例，巴西超过3200万例。欧洲的国家伫英国超过2200万例，法国超过3100万例。丹麦哥本哈根一间大卖场昨发生枪击案，上无有造成5个人死亡。英国 BBC 是报讲，嫌犯是甲警方互相开枪了后互弹死，目前无排除甲恐怖攻击有关系。伫菲尔德国务中心外口，有真侪警察、警车、直升机加紧急救护人员。哥本哈根警察行动部门的负责人托马森表示，22岁凶嫌犯案动机也无清楚，无排除是恐怖攻击。目击者表示，迄当阵国务中心内面传出枪声，大家拢唔知影发生什么代志，心内真惊，现场真混乱。另外一位目击者甲电视台讲，凶手摕的是拿枪。菲尔德国务中心伫咧哥本哈根郊区，是丹麦上大的国务中心，有超过140间商店加餐厅。路的对面是连接市中心加高速公路的地铁，附近也有一条主要的高速公路。英国真有名的歌手哈利史泰尔斯。要伫咧离国务中心无到2公里的所在演出。英国 BBC 报道，主办单位伫咧甲警方协调了后，表演是继续。枪击案发生了无偌久，丹麦王室宣布一场与王族弗雷德里克所主持甲宽发自由车赛有关的公开活动取消。丹麦顶一遍发生恐怖攻击是2015年，迄当阵哥本哈根一个文化中心甲一座犹太教堂遭受攻击，造成2个人死亡，6位警察受伤。公司新闻吴文玲报道。来关心八月峰会，6月30已经开赛结束啊。这摆会议有几项项重要的进展，包括北约宣布要增加战备部队，要增加8倍兵力，达到30万人。另外，北约即马嘛已经同意芬兰甲瑞典加入，打算伫7月初5的时，就甲芬兰甲瑞典签议定书。
北约组织峰会6月30结束，这场在西班牙马德里举行3天的成员国领袖峰会，在白图土耳其反对之下，邀请芬兰、瑞典加入军事同盟。在切过芬兰甲瑞典队签署加入北约的加入议定书。We will do the formal signing of the accession protocol on Tuesday, with the presence of the Swedish and Finnish foreign ministers. But the reality, the decision has been decided already with the political decision by all the leaders yesterday at this Madrid summit. 上俄乌战争影响北约，找更较侪国家建立更加密切的合作关系来抗衡中俄。北约秘书长斯托滕伯格表示，成员国伫峰会同意正式将俄罗斯看作是对同盟国家安全上重要甲上直接威胁。俄罕基宣布，要为高度战备部队增加8倍兵力，达到30万人。除了已经答应提供乌克兰数十亿美金武器甲财政支持以外，也长期支持乌克兰。美国也要改变伫欧洲的兵力态势，要将西班牙驱逐舰为4只增加到6只，可向英国增派2个 F-35中队，甲伫波兰建立帝国集团军总部。At this summit, we rallied our alliances to meet both the direct threats of Russia poses to Europe and the systemic challenges that China poses to a rules-based world order. And we've invited 2 new members to join NATO. 法国总统马克龙认为，这摆峰会结果向俄罗斯发出非常明确战略信息。英国首相强生是进一步强调对国防进行长期投资的重要性。佢表示，英国国防预算会伫本世纪末达到 GDP 的2.5%。公司新闻但是董编辑。北欧国家丹麦580万人口当中，有超过80万人是移民，也是移民的第2代。当地有一搭捌伫二战过后，安伫几若万的德国人的难民营，即嘛是改做博物馆，记录庇护难民的故事。丹麦女王玛格丽特20为新落成的难民博物馆献幕，内面主要是记录丹麦伫咧二次大战了大量接受德国难民的历史。也收集这几年接纳叙利亚等中东难民的情形，大看板记录几60年来主要难民调的迁徙的流动，让参观者了解难民的意义甲接受国的感觉。I never thought there'd be war. War was something I'd only hear about in school. I wanted to be a doctor, so I could go and help other people in wars. But then the first bomb fell. I was 11 then. 2年前得到丹麦庇护的叙利亚难民少女阿布杜拉，伫咧博物馆讲伊的经验，伊已经完全融入当地社会。丹麦话也讲甲正溜，完成专业的学科就要读大学啊，得到新的人生甲实现梦想的机会。联合国难民署统计，全世界即马有超过1亿人因为战乱、战车等原因无所在通住，每一位难民拢有一段故事。难民博物馆起的所在是丹麦伫咧二战了1945到1949年之间收容过35000位德国人的难民营区。因为这段历史，德国当局也支持协助博物馆的建设。新结构由丹麦著名的建筑师英格尔设计，顽强的茶连接两边旧难民营的边缘。伊人尊营区就敢若一个小型的城市，有生活空间、大灶卡、剧院、学校、电影院、警察局、消防局。当初伫咧遮庇护的囡仔，即马拢已经老啊。The refugees were looked after. They were taken care of. They had accommodation. They found a safe place where they could live and contemplate how to start a new life. 丹麦几多年来拢是排伫咧幸福国家的榜单顶头，完善的社会福利政策，互人正想要起遐大。顶世纪接纳过真侪移民，即马580万人口内面，有要甲80万是移民，或者是因的第2代。博物馆29正式对外开放，德国副总理哈贝克加联合国代表希望用人性看这个问题。From a political side, all the questions of refugees is very complicated. From the personal side, it is very easy. We have to stop the wars and we have to help the people. We hope that the Danish refugee policies are not static and not cast in stone, and that they will evolve just like with this museum will evolve. 公司新闻时会中编辑。今日国际上也有甚物大代志？甲乡亲咱做伙来看世界。意大利阿尔卑斯山区昨昏因为高温地区冰川放弃，造成6个人死亡，目前也在救，伤亡恐惊唔拿这个数字。来关心菲律宾新总统小马可仕，伫6月30已经上任，美国总统拜登有邀请伊去华府访问，也毋过日子也未确定。
来关心澳洲政府宣布要放宽边境，7月初6拜三开始会取消外国旅客入境爱注意放下这项规定。那澳门的政府是讲，咱台湾的酸饮外包装防验出新型冠状病毒。不过，咱农委会是表示讲，咱从6月15了后，就无业者去出口酸饮去澳门啊。台南市长黄伟哲嘛批评中国是呼吁讲，中国对咱的农产品有意见，会使直接讲个明，唔免安尼日头编一寡有诶无诶罪名。热天若到，也是酸酸甜甜的酸饮上柜。台南市长黄伟哲大力推销在地农民种的酸饮。面对澳门政府第3天内2摆检测出台湾进口的酸饮有新冠病毒，农民发冤枉，强调输出的酸饮拢经过检验。应该是调工啊，因为我们要出口的时阵，阮的酸饮就是拢要有检验才会当出口啊。啊，为什么到那边到那边是安那里确诊？不希望说这样子。用这种欲加之罪、何患无辞的方式来对待两岸的产业。我们希望说，如果对岸对于台湾的农特产品有意见，他们就干脆就直接找出问题在哪里。黄伟哲表示，爱对话将问题讲清楚，因为澳门政府先是讲，伫6月29为一批台湾进口的酸样本检出新冠病毒，20箱100公斤全部封存销毁。7月7日告知，为台湾进口的酸外包装样本检出新冠病毒，5箱50公斤也被销毁。各个厂商暂缓输出1礼拜限制。农委会防检局表示，还未收到澳门通报，这种措施也无符合科学。农委会是呼吁澳门政府唔通违反国际惯例。从6月15号之后，都没有输出业者向商检局申请芒果输往澳门。陆委会要呼吁澳门政府应秉持科学精神，实事求是，不要违反国际惯例。为食破鱼、白带鱼、骨甲酸饮，面对中国一直用检测包装有新冠病毒为理由，连续对台湾农渔产品下禁令。政府甲业者是设法开发其他销售通道，高雄到第一摆甲美国8间超市合作，未来会为营养瓜丁水果加工品开拓国际市场。记者综合报道。在地上大条来关心经济，在台北捷运的民众恐惊，最近有发现讲，最近部分的车厢列车内底椅仔有搭一款小型的广告。不过，这小民意代表质疑讲，这椅搭广告会互人误会，而且嘛会破坏车厢的美感。今朝台北捷运车厢除了围顶悬原来环小灯板广告，椅仔顶悬也搭一张小广告，这是台北捷运车厢内底广告厂商的新客户。不过有民众讲，伊伤过细，根本唔知顶悬写啥物。效果好吗？就是你会去看它上面？我会稍微看一下。没有啊，就没有注意，就直接坐下去。到台北市机关批评，安尼创意广告可能造成误导，烦恼被误人士破爱做，或者是就是防疫期间免责标示。就算有民众看清楚坐落了后也加广告，因为安尼广告不止无效益，也破坏整体美观。这期不只是为了抢钱，才用阮厂商大小广告。目前共有13列车上刊，档期到7月底。这一类的广告已经包含在我们公司每个月收取的固定租金，大约是每个月1150万到1200万之间。捷运公司澄清，这是原来广告商的创意提案，计数已经包含在固定租金内底，当期到7月底。对各界无同款的意见，公司会规划，让广告调向更加多元、更加活泼的方式来呈现。记者综合报道。重型机车为着要争取行去哩高速公路的权利，这几天是做伙行去哩国道，警方伫国道的路口戒备要阻挡。高公局嘛，到国道3号南投服务区的一条便道甲封起来，因为无大声公告，所以就甲路封起来，嘛引起民众不满。大型机车民生粉丝团叫车友7月11到7时上国道争取国道的路权，南投县警方配合在国道3号甲国道6号的10道口来摄影。不过，伫国3南投服务区的这个通往中寮乡的便道是怎么封起来，真侪开车的人拢唔知影。唔知为了系啊，安尼你要踅偌久哈？我就处理到。我就做评论啊！啊，那是讲要踅过要踅偌久？我踅久了啊！不知道说这边是关闭的这样子。我不知道。哦，那你要绕多远啊？下去的话？我不知道。大家开车到这看到路围起来，感觉会安尼，只有乖乖踅路。
而对着当地民众来讲，也是真无方便。像我先生他在外地工作，他都一定要就是北上南下这样子，对。所以这2天就比较麻烦，就变成要改道。平常我们去很多地方，有时候都会走那边，如果突然封起来的话，变成说你开到那里，然后才知道这件事，然后又要再环岛或者是再绕路，我觉得其实是蛮不方便的。但是因为其实只有4天就忍一下就过了。高公局表示，由公路建设大队反映，红岛大型机车上国道人力有限，西公决定把南投服务区的便道规工封起来，这最快会继续到初时深夜12点。它是会有变道上国道，因为那个地方研判它的机会很大了。他们一直在跟我们反映说，那个地方固守得很吃力，汽车上来从遍地开花的方式上来，所以我们赶快把那个固守住。高公局承认无事先公告来通知，造成民众无方便，感觉真失礼。未来也受相关的昆布会提前1礼拜伫网站顶面通知民众甲用路人。记者综合报道。地方风送头来关心婚林斗六有一个社区最近是正接出现高山仔，这只高山仔是伫庄仔头内底热潮，甚至佫会去人的人家厝破坏人的门窗，这是造成当地民众真惊吓。婚林县政府有赶紧派人去甲高山仔抓起来，送回去山区。1楼到4楼大概3秒钟。对，我们就看着他就直接冲上去了。我们是用那个网子啊，我们用2个网子，然后直接要情报这样子。婚林县农业处的人员用本钱的方式，把这只高山仔麻醉，准备要再去山顶野放。因为这只高山仔伫婚林斗六的3公里左外已经年外，唔来工作，佫会甲人厝内窗仔门弄坏，走入去人兜找物件食。啊，就会惊，安尼就看伊安尼就会惊。就讲伫恁兜附近厝一个啥？拢伫遮，行这条路啊，就行过来，行到跳伊头顶去，佮黑白，拢规整黑白走。哦，我食歹。嘿，阮某咧行咧吼，直甲脚。会约人哦。足歹。我讲入去恁兜几摆安尼？入去，我看3摆啦，我某看2摆。高山仔走入去人的徛家内底。好在地民众是感觉真惊吓，有的人是窗仔门拢关甲目睭睭，有的是惊甲唔敢甲囡仔带出门，都惊去互高山仔肉。加在即个总算有抓着啊！即马搞抓着吼，较袂过有进前安尼惊搞入侵吼，都把窗户紧闭着安尼吼，出来有幼小的小孩子或怎样吼，要出来嘛较安心啦。长期以来，伫地方作怪高山仔总算是抓着啊！大家心内是加真轻松，嘛希望即只高山仔野放了后，可以回归大自然。民众嘛会当恢复正常的生活。记者综合报道。那高雄文化局顶个月委托包商做保护古迹的工程的时，包商在种树啊，煞无适宜去吸到这粉鸟莺的树，而且嘛甲细只粉鸟莺的鸟仔拢掠去。相关单位即马甲这鸟仔找回来了后，搁做一个人工的鸟仔树，甲这鸟公鸟母拢有转来顾收。施工人员对树顶甲鸟仔摸来，高雄市文化局6月27委托包商做古迹保护的工程，无想到包商因为无熟悉法令，加上当时即要落雨，竟然甲树枝锯断破坏鸟仔树，甲2只保育类冰禽粉鸟莺的鸟仔摕走。鸟母转来了后，找无收甲囡仔，互人感觉真唔甘。雏鸟跟青鸟分开，喂食就是一个问题。一般人很可能会把这个鸟给喂死，或者是营养不良，把鸟给噎死了。烦恼不同的亲友造成问题，鸟回到农业局接报了后，赶紧找鸟仔，找到了后，又亲鸟也伫个原来所在飞来飞去。鸟回30赶紧用菜篮做人工的鸟仔树，甲鸟仔赶紧藏起去。亲鸟转来了后，看到消息3天的囡仔，一直上过几工就开始伫饲鸟仔，鸟仔总算转去了。在育巢季，如果发现了这个情况，请拨打1999，或者是调整你的施工顺序，让这个青鸟跟雏鸟能够在巢里面能够将育雏的工作完成的圆满的落幕。用自己所认知的方式来做，所以表示我们其实在树木修剪这一块，或者是在野生动物保育这一块，都有非常大改进的一个空间。随上台东体育馆6月中修理时，包商也因为强拆厝一卡的互野收，甲鸟仔搬线，造成真侪鸟仔咬死，引发争议。野鸟协会就建议包商对着相关的情况，乃是会使先暂停施工，问相关的专业意见，临时以人的利益优先来考虑，其实就使避免真侪争议，也是引发生态悲剧。记者综合报道。
要退火食苦瓜是真退火。即马为着要推广山苦瓜，伫婚林西的有农民用有机的方式种山苦瓜，即马嘛研发出健康食品，用多元的方式要互大家食到山苦瓜的营养。山苦瓜的口味较重，毋过伊的营养比一般的白苦瓜搁较侪，所包含的成分对降血糖是真有帮助。内底的化合物会通减轻发炎，天气较烧热时，嘛会当食山苦瓜来帮助退火。这个苦瓜当中，伊的内底的成分甲一般的这个苦瓜含这个天然的胰岛素加出27倍。农民吴秋英是一个种苦瓜的高人，捌到过新农奖，种到今已经有超过50档的经验，一直以来拢坚持无要用农药。伊毋但改良种作有机的山苦瓜，佫研发出无同的健康食品。一般的苦瓜是较早种啦，62年就开始种啦。这个伫咧70人才来发现讲，这个品种阮家己佫去改良过，所以就开始来选择这种的这个山苦瓜来栽种。山苦瓜食日后虽然苦地地，但是算是1.1的好食物，热量低，营养悬，会使直接食，做各种的料理，嘛有山苦瓜茶通啉。做菜咸也袂歹，民众会当选择家己喜意的方式。记者综合报道。文化新眼界来看第33届金曲奖，顶礼拜六颁奖，台语创作即马愈来愈发，愈来愈多元，而且嘛愈来愈有亮点。今年年度的台语歌曲是茄子蛋叫我两个爱情，你比我想的搁较伟大。台语歌王是王俊杰，那台语歌后是江惠琪。最佳台语专辑是乐团百合花专辑。爱情，你比我想的搁较伟大。恭喜爱的人，爱个美人可爱。叫我两个三个团员伫台卡欢喜甲小揽，庆祝因的创作《爱情你比我想的搁较伟大》，摕到第33届金曲奖的年度歌曲。这次没什么想说的，只有觉得我们都要选择善良，才能安安稳稳的走下去。今年的颁奖典礼初二暗伫高雄举办，最佳台语男歌手是由视障歌手王俊杰，伊作品《看无》得奖；最佳台语女歌手是由本身也是钢琴师的江惠琪，伊作品《空》摕到。我想要甲这个奖，含伫个无共款所在，为我鼓励，为我加油，即马替我欢喜的人做伙分享。虽然我目睭看袂到，也毋过这一切我拢放伫心肝内。我介绍台语歌，因为我希望台语会当传承甲进化。我真正就希望每一个人，每一个无同款立场的人，都会当尊重，而且珍惜这个咱足强的民主甲自由真正的精神。今年最佳台语专辑是百合花乐团的专辑《不是路》，因以传统南北管音乐甲现代音乐做结合，得到评审的肯定。感谢金曲奖。会当接受遮侪、遮多元的创作，会当肯定百合花的音乐。另外，最佳乐团奖是由台语重金属乐团火目加接机摕到，最佳演唱组合是新宝岛康乐队。台语创作的双人团体科拉基嘛摕到最佳新人奖。今年主持人是国民歌唱罗斯峰，台语歌曲加台语音乐人伫金曲奖展现多元音乐风貌。记者郭根长随综合报道。在咱镜头来，台南的行政宫正定的龙虎岛生病癌是真严重。经过文化单位即马核准，目前台南艺术大学的团队正在修复。嘛，头家是利用水库的烂土，摕这个环保新材料来施工，全新的古迹的修复手法，带乡亲咱做伙来看。台南的大观音亭边啊，就是行政宫正殿的龙壁甲虎壁刻大道公点灵眼医好后的故事，是展览大师洪华的作品。不过年久未侵，出现病癌甲碰撞，庙方报请文资处来修复。即阵由台南艺术大学古物维护研究所的团队，利用水库的烂土改造成的环保材料来施工。先做正面龙虎堵的一个除盐，我是把墙面表面的盐巴先全部都扫除，一些盐害比较严重的区域其实还涉及到，前面几期工程不当添加的一些现代材料，导致说盐巴它就是全部被封在里面，然后会造成整片的崩解，
的一个状况。那现在我们的壁画修复师在做，就是移除这一些前期工程所做的不当材料。高级壁画修复师李志雄表示，要修复壁画，一定要先解决漏水的问题。通常拢是壁面处理好势，加一层防水擦。不过这水甲盐同款排袂出去，即阵该用环保材料，希望会当发挥吸湿排水的效果，来防止壁岩佫出现。如果要恢复成红滑的胶质陶，我们现在也没办法针对我们的壁毒打 X 光，因为墙体太厚。所以我们也没办法确定下面胶质陶残存的面积有多少，比较适当的处理应该是做最低限的处理。所以我们目前都是针对第一个表面盐类的排除。壁画修复难就难在很多根本的问题都是卡在墙壁，对啊，墙壁又涉及到建筑结构，只能尽可能的在限制条件内，尽可能去维护我们的壁毒的一个稳定性，这样。水库的蓝图改做环保材料，会当甲水甲盐排出去，甲真通风。不过过去毋捌用来修复古迹，这是头一个。庙方也希望即摆工程通解决壁岩的问题，为工业传承尽心力。记者综合报道。新闻消息，咱来关心，因为疫情的关系，劳动部已经2档拢无举办过大型的就业博览会。昨昏劳动部是甲5凤科技大学抑个伫咧举办分嘉南地区的就业博览会，开出3500个工课课，而且有6成的工作机会，逐个月月级拢是伫3万块以上。民众专心写资料，准备要来面试。分嘉南地区上大场的就业博览会，7月初2伫嘉义县举办。劳动部表示，这是南部上大场的就业博览会，提供要3500个工作机会，而且有6成薪水拢是3万块以上。有年薪高达80万的这个资讯的财务管理师哈，也有年薪月薪7万块的这个资讯经理。好，目前也在找印度的那个常务的主管，那原则上一定都是8万块以上的。受疫情影响，劳动部已经2档无举办就业博览会，即阵啊真侪学生拄毕业，这场南部上大场的活动，吸引真侪人来参加。还蛮方便的，不用每天滑104或111那些人事的网站在那边滑。对。了解自己想要应征的是什么，然后更了解一些工作内容。最先排的是所在地，然后再来会是薪水，最后才是兴趣。劳动部7月到9月要举办5场就业博览会，第一场就选伫嘉义县。劳动部长柯文春致辞时就讲，毕业生只要9月底找到头路，而且做满半冬，上悬有3万块的就业奖励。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来看对6月份开始，台北市龙山文创基地甲放假日龙山市有合作，推出小小导览员的训练课程，好在地的导览团队先带国校的细汉囡仔去认识放假，再搁互这囡仔家己规划导览路线，向大家小解放假。我们常说左青龙右白虎，如果呢我们从我们要的左边进去的话，那不就变进去了虎口吗？大人囡仔对小小导览员的脚步，最近来了解放假龙山市。因为这里有非常多的神明，所以我们可以俗称万神殿。龙山文创基地参放假龙山市合作，举办小小导览员培训课程，邀请放假在地导览团队上课，后来自14间国小20个学生了解放假地区庙市、市场、历史街区等等，也培养因小解导览的能力。我因为常来这边的关系，所以在这边的一些地方已经算小熟了，但是想要更了解，有趣，可以多认识。就是万华的地方。龙山文创基地表示，希望透过培训课程，让囡仔规划家己的导览路线，为囡仔的目睭出发，推广放假的故事。我们是希望就在地认同跟从小扎根这一块，去把它做好，让一些小朋友对我们的历史文化都了解。文创基地表示，真侪人对放假有一寡刻板印象，希望透过这摆小小导览员活动，会使让大人囡仔拢重新认捌放假这个所在。记者郭碧君、张水台北报道。体大大车拼来看，咱台湾羽毛球后戴资颖伫马来西亚公开赛只要摕到冠军，伊就会当搁坐起哩世界球后的大位。不过尾伊是输去，而且搁为着要杀球去切破皮流血，无拍入冠军战。接来咱来看体育新闻的整理报道。
只要摕到冠军，就能够变做球后，为灭下骹台湾羽球以正地主性。第一局上尾关键的时阵，毋若是技术好，运气也袂歹，这球拄好爬过球网，摕到第20分，顺利21比19摕到第一局。这场4强赛对中国的邓武辉2人拍到决胜的第3局，小戴81比6领先。不过这球规个人拍去涂骹球，也是无救到。伊表现的精神得到球迷呼声，不过伊赢球撇来正手巧，因为伫咧涂骹磨着破皮流血。比赛时阵，为着便暂停指挥，加减有影响。上尾赛末点，这球阁无救到，15比21输球。李主英无法度进入冠军节，也错过重返球场的机会。赛后，伊一个 IG 发文讲，只是破皮而已，无大碍，也强调受伤毋是输球的借口。因为伊的好朋友泰国的伊瑟农，伫女单冠军战，甲邓武辉拍3局，上尾这个冠军点，邓武辉回球出界，伊瑟农摕到冠军。这是伊让2年半了，阁摕到冠军。因为男单决赛是前奥林球王对决，即卖球王丹麦安塞龙和桃田贤斗2局只敢摕4分加7分，只敢用34分钟就摕到胜利，是这队联赛第5座金杯。好，现在比赛要正式开始了。哦呦，上来之后打第一个球打得相当深远，哇！结果就是手球、手局、手打席全垒打。乐天桃园能力一起来就无得咧客气，这个红姑人毋若是个人第8分继续领先，也是个人第3局第1局第一个打席第1球就红姑人，是史上第2多，也是本土球员的新纪录。伫美国职棒大联盟也是烟火秀，红雀找你伫对费城人的比赛，第1局就连续4个打席拢红姑人，2人出局了，自亚瑞纳多开始连续4支红姑人，是大联盟史上第11遍，也是史上第1遍伫第1局就达标。记者综合报道。再来早起看世界，咱镜头来中东。伫中东的伊斯兰这国家对女性拢有真侪限制，亲像伫沙特阿拉伯是4当前才开放，互女性会当去考驾照、家己赛车。即马英国内是出现头一个查某的越野赛车的教练。另外，伫阿拉伯联合大公国有一个查某的乌手，伊家己开修车厂做头家，这拢是时代进步、女性出头天的证明。伫个沙特阿拉伯首都里亚迪的这个越野赛车练习场内，一台红色的车非常厉害，展示各种加速甲转弯的技术。镜头叫我来一看，开车的人竟然是一位女性，伊就是全沙特阿拉伯第一位有合格执照的女性越野赛车教练阿凡娜。事实上，沙特阿拉伯一直到4当前，也就是2018年的6月才开放，互女性会当家己开车。所以，作为这个国家第一位女性的赛车教练，真正是真无简单。阿凡娜讲，伊伫咧沙特阿拉伯开放女性开车了后，有一摆参加小型赛车、卡丁车的比赛，发现家己有这方面的天赋，就开始一直训练，结果顺利通过考试，摕到教练的执照。وبصراحة هو جدا ممتع وفي له فوائد جدا كثيرة، يعني من ضمنها انك انت بتفرغي طاقة، بتحسي بالحماس والتشويق والادرينالين وبتحسي بشعور جدا جميل。已经是教练的阿凡娜，目前有2个查某学生对伊伫咧学越野赛车。阿凡娜详细教因掌握hand道路甲吹油门打档仔的一寡秘诀，伊真鼓励女性来学这种越野赛车，会当大大增加自信，袂阁感觉开车是属于查甫人的专利。镜头转到另外一个中东的国家——阿拉伯联合大公国。这位合作附带的查某人表情真严肃，态度阁真认真。伫咧检查这台车有倒位爱修理，啥物零件爱替换。伊就是阿拉伯联合大公国头一位女性的乌手。唔但安尼，伊阁是当地第一个家己开修车厂的查某头家。اللي دفعني اني انا اشتغل في هالمجال الشغف، الحلم، الطموح، الاراده، التحدي النفسي، اني انا اتحدى نفسي هل انا بقدر ولا ما اقدر。富达为2006年就开始做乌手，累积专业的经验，一直到2020年才总算完成愿望，开一间修车厂，家己做头家。伊即马早起伫咧政府单位上班，下晡就到家己的店，将工作的工具伪笔换做哆来吧甲骗子。伊要打破大家对性别固定的印象，用专业甲能力继续自我挑战。记者甘恩恩编译。即马澳洲的天气真烧热，高温
佮加上即马国际上的战争、国际能源拢在起价，也有欠工的问题，这让玫瑰油的产量减真济。保加利亚是全世界玫瑰油上大的生产国，即马是因为产量减少，所以保加利亚的玫瑰油即马介绍是起死声。工人带手笼甲开甲正水玫瑰花挽来，日头正险，大家面拢拍甲红光光。为了惊讲玫瑰花互日头拍甲冷去，所以速度爱较紧嘞。今年因为热天气，提早侵袭欧洲国家，所以今年玫瑰花的采收期是比往年减一半。保加利亚是全世界上大的玫瑰油生产国家，这种油是生长伫咧当地一个叫做玫瑰国内面做正式的大马士革玫瑰所做的，是迪奥、雅诗兰黛加香奈儿等世界真有名的奢侈品牌生产香水的重要成分。一加玫瑰油是因为伊的香味，而且玫瑰油正稳定，会当帮助混合香水内面的其他成分。互香水味定伫咧皮肤的时间会较长。今年天气热，产量少，价少并倍，而且佫爱用急救厂的精油设备来生产，爱用真侪燃料，即马能源佫起价，所以玫瑰油的成本是称真悬。Ако сравняваме цените на розовия цвят, поскъпването на цвета ще бъде двойно. 2 пъти или 3 пъти се увеличават разходите за горива. 即马生产成本称真悬。所以相关协会希望政府对产业进行燃料的补贴，不过也无得到回应。Защото предходните 2 години бяха под знака на COVID-19 кризата, имаше нереализирано розово масло, съответно липса на свеж финансов ресурс. 业者估算，伫咧2021年，1公斤玫瑰油的生产成本是6000欧元，差不多是19万台票。到今年花的产量少，产出的油更较少，要提炼1公斤的玫瑰油，要4000公斤的花，比普通时加15%，也和玫瑰油的计销至少增加40%，等于1公斤就要超过26万台票。这表示今年一个4公斤半重全丸金黄色玫瑰油的计销，可能要超过45000欧元，差不多1435000台票。真正是变做液态黄金。公司新闻，但是同朋友。驶电动车是趋势，不过驶电动车上惊找无充电站，所以车厂甲科技业者即马拢在开发会使哪驶哪充电的办法。到尾电对倒来就是大路，重点是伫大路。即马瑞典有发明出充电道路，就是伫车底盘下骹按接收器，踮啊甲下骹按动线箍，就亲像手机无线充电即个原理，互车辆会使哪驶车，嘛会使哪充电。伫咧高考的路驶，这台公车看起来无啥物特别。这是瑞典伫咧波罗的海上大的岛屿哥特兰岛，除了是瑞典最有名的观光地点，也是以色列的新创企业试电动车行动式充电道路的基地。欧盟已经立法设定汽柴油车退场的期限，未来10到15年将会是电动车取代传统车的关键期。不过，电动车的车主上注重电池会当挡偌久，车会当走偌远。过来就是家己单位车库以外，伫咧路会敢找到所在充电。这种基础建设是推动电动车时阵正重要的。瑞典政府经过评估，选定以色列的新创企业承包瑞典的行动式充电公路的研发建造。Under the asphalt layer, copper coils covered in rubber are installed. Every coil is about 1.5 meters long. Receivers are placed under the vehicle. For a passenger car, 1 receiver is needed. For a bus, 2 to 3, and a heavy truck needs between 5 to 7 receivers. Next to the road, there are management units, above or underground, which control the charging. 电动车是毋是有法度完全取代汽柴油车，也有疑问。总部伫咧哥特兰岛的环保团体认为，电动车充电模式要多元化发展。因为会当充电的公路，除了伫咧点啊加路的路边下骹装充电线箍，每让一段距离，路边的地面或者是涂骹底，也会装电力管理系统。除了掌握充电路线的状况，也要算车主充电所要纳的费用。也就是讲，共一段路安装行动充电系统的单位成本，是比一般的公路贵真多。这是要推动电动车爱解决的问题。
公司新闻徐嘉玲编辑。来看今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4度。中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3度。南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3度。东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4度。外岛是26度至31度。感谢乡亲收看，祝您平安顺心，明仔早起9点，咱再会。